自治区两会刚刚结束，人大代表、政协委员陆续返回各自的工作岗位，走进生产生活一线，结合工作实际，向大家传达自治区两会精神，探讨发展新思路。作为自治区人大代表，拉萨市渠水县兴农农民专业合作社的负责人谢军成刚刚参加完两会，就马不停蹄地回到村里，给大家传达两会精神。在这次的政府报告中，强烈提到了壮大产业带动就业，解决好困难群众就业。2019年是我区全面消除绝对贫困的决战决胜之年。在渠水镇茶巴朗村优质奶牛养殖示范基地，人大代表谢军成为村民们讲述自治区党委政府打好打赢脱贫攻坚战、基本消除绝对贫困的部署。我们有信心和决心，依托全村的奶牛养殖和种子田等优势产业，带领老百姓增收致富、奔小康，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，让老百姓第一时间听到两会的声音。我们一定要巩固好脱贫的成果，让老百姓真正感受到好的一些惠农政策。和谢军成一样，政协委员陈谦一回到基层，就组织合作社的社员们共同学习两会精神，宣讲自治区党委政府的好政策。要紧扣补短板，提升基础设施和公共服务水平，着力推进基本公共服务均等化。听了政协委员陈谦的宣讲，合作社成员对深入实施乡村振兴战略、促进区域协调发展充满憧憬和期待。国家政府对我们老百姓越来越关心，相信以后我们的日子越来越好。把这个两会的精神，尤其是对农牧民这一块、农业这一块这个优惠政策带回来，传到那个周边的农牧民。政府准备在全区内就说力争20%以上的医院实行智慧医疗覆盖。在山南市人民医院，人大代表王红英召集部分护士长，讲述今年自治区对医疗卫生事业的部署，大家围绕智慧医疗、移动护理、护理人才培养等方面进行了深入讨论。希望在我们新院区的建设中，把我们的那个智慧医疗和互联网医疗开展和落实好，为我们山南市人民的医疗卫生健康贡献自己的力量。我本人也很有动力，也更有信心，协助我们医院的护理团队做好人才的培养和培训和管理的工作。2019年，我区将继续发展壮大民营企业，提振投资和发展信心。政协委员、民营企业家江村在会后立即对公司员工进行了会议精神的传达，着力促进产业结构转型升级，为建设支柱型天然饮用水企业而不断努力。俺们立青呀，马文宝，这人从的你广东的，俺们No.30的呢，俺们让你开来的，加七十吨呀，这单多少七十吨呀？六千个铜币，六万那样来，有忙着解决单。这做个做完，前进前先别给忙的，求求给人的这头呀。发展蓝图已绘就，追梦奔跑正当时。代表委员们纷纷表示，下一步要切实把会议精神与我区实际紧密结合起来，围绕全区工作大局，立足于本职工作，发挥模范带头作用，学习好、宣传好、贯彻好大会精神，以全新的精神状态、全新的工作作风，撸起袖子加油干。